我是公共列车长的，长了111年。2月14号，台北捷运淡水新一线。然后淡水站呢？台北捷运淡水新一线淡水站，18站淡水站。然后18:34出发就是738/50850编组开往象山。五香山的高亮系统刚刚我时间点喝，哎，好了，我要走了，等他不鸟我就走了。啊，刚刚去吃了一个饭的，然后好累啊。然后下面又嘛，咱们多多替我们打几碗面，刚才自己就拿八百，那18:35。哎，今天也没要去了，我们今天有限，就跟大家讲，是吧？大家回瑞芳，然后下面我还要帮咱们多多点我们的这碗面，开到象山的见面，谢谢大家再见。